当然嘛，新冠又流行了，而且这次点击性更强，传染性更强。大数据让你刷到这条视频，说明你身边可能有人已经中招了。自己和家人如果发烧、嗓子疼、咳嗽、流鼻涕，应该怎么处理呢？今天一个视频和大家讲清楚，赶紧收藏点赞。想要少遭罪，注意这5点，好好记啊，记完转给家人们看。第一呢，提高免疫力，不要靠补品。饮食上，咱们要多吃清淡的东西，软的、容易消化的，还要多吃新鲜的蔬菜、水果，补充维生素 C。另外呢，多补充优质的蛋白质，牛奶、鸡蛋、鸡肉、牛肉，要少吃甜食。第二呢，如果发烧，可以先对症治疗，体温超过38度5，可以用退烧药。退烧药呢，可以选用像右布洛芬胶囊。它是新一代快速退烧止痛消炎药。对比第一波新冠，咱们用过的布洛芬，右布洛芬胶囊呢，去除了布洛芬中50%的杂质，左布洛芬保留了真正起到退烧止痛消炎作用的右布洛芬，药效呢来得更快，最快15分钟起效，安全性更高，副作用更小，对肠胃不好的人更友好。平时有个头痛啊、关节痛啊、牙疼啊也可以用。第三呢，多喝水，每天1500毫升到2000毫升水。吃完退烧药之后呢，会大量的出汗，需要及时的补充水分。第四呢，如果咳嗽、流鼻涕，出现呼吸道的症状的话，我们可以用一些常规的感冒药，但是啊，要记住感冒药用1种就行，千万别混着用。第五呢，我们阳了之后要记住多休息，不要运动，多趴窝，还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治疗新冠的抗病毒药物。切记啊，如果你出现了明显的胸闷、气短，或者症状3天不见好，一定要及时的就医。祝大家都健康，关注张翔医生，健康不迷路。